还有谁？小春哥的呢？啊，小春哥，你的呢？愿望，快，遗憾，快，快点过来呀、啊，快点过来啊！节目里最大遗憾就是没有跟波哥合作。来啊！来，波哥，你等一下，你点一首，一起来。啊，来。今天我寒夜里那雪飘过，起高了，哥。怀着冷却了的心窝飘远方，风雨里追赶，雾里分不清影踪。天空海阔，你与我可会变？会不会再变？多少次？迎着冷眼与嘲笑，才没有放弃过心中的理想。一刹那仿佛若有所失的感觉，不知不觉已变淡，心里爱永远不变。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纵爱自由。还是老地方，哦，老地方，还是老地方， okay. 老地方，老地方，来吧，大合照，大合照，一二三。这世界够大，大到在此之前我们从未相遇相识。从初来乍到到现在可以拥抱彼此，所以正因为我知道我将会忘记，我才更珍惜这一刻。一切的感谢，一切的爱意，一切的欢笑，一切的泪水，都尽在不言中。以后就想起来，就2021年这个夏天，曾经跟那么多的哥哥一起。全部都是开心，是没有遗憾，没有遗憾。你估计还要联系呢，我知道你那个回的会比较慢什么的，就是，但没关系，我觉得我可以等你。那你休息休息。